46岁钟丽琪多年来为了照顾患病大女，不辞劳苦，曾经被医生诊断过不到两岁，但在多年来悉心照顾下，大女已经成功度过12岁生日。可惜近日钟丽琪爸爸离世，令她非常伤心。她最近在社交网上载爸爸单人照，坦言未做好心理准备。周嘉怡、吕慧仪、梁静琪等纷纷留言慰问。